这里是自说自话的掌柜。掌柜说盛唐的阴影，神探狄仁杰传。今天咱们讲第49回，神龙政变，一场足球比赛。本节目由西云果蔬粉赞助播出。为了健康，跟着掌柜走北京。啊，这一回掌柜给大家讲解一场足球比赛。这场足球赛是一场不成功的比赛。这场比赛发生在唐朝，这就是历史上的神龙政变。没错，神龙政变其实看穿了，是一场足球比赛。我有时候其实觉得足球啊是一门很高深的运动。能把足球搞好的人，我跟你说，都必得是政治高手。中国的政治传统就很烂，所以足球搞不好。啊，去年讨论足球的时候，跟大家讨论足球的时候，我就是这观点。哎，中国的足球啊根本就搞不好。你仔细看，不是因为我们球员的身体有问题，是吧？现在人的身体不比刚解放那会儿强吗？可是你看刚解放那会儿踢的可比现在好，是吧？也不是体制问题。你说现在咱们足球，咱们国家足球的体制哪一点不是照搬人家西方的？但是问题是，好的那些啊，我们最后都学不会。我们只要一学，就坏的那些，真的到现在，我们可以给人家当师傅。其实，问题啊，常常是一种民族的性格。好多事儿干不好，我跟你说，是干法就不对，或者说，那规则就不利于我们，不利于我们干好这件事儿。我觉得足球，哎，中国人有中国人自己的玩法，真的50年内咱们自己玩就可以了，是吧？得换一代人，足球才有出路。这个话不是我说的，这个话是张璐说的。我其实特别认同这句话。不是这一代球员有问题，也不是这一代官员有问题，更不是观众有问题，都不是，是这一代的人民不成。发牢骚很容易，是吧？干好一件事儿太难。历史上其实，历史常常我跟你说是比故事简单，但是远比我们说的故事里的事情残酷，所以我们不愿意相信那些就发生在眼前简单的是非，不相信那些简单的答案，甚至于其实很多历史上所谓非常非常丑陋的事，其实背后啊都是善良。故事常常是曲折的，但是讲出来的道理，支持这个故事的逻辑，常常非常非常的善意。你比如说咱们历史上忠臣和奸臣的斗争，你现实，咱们现实世界中，你看看身边，是吧？哪有忠臣和奸臣的区别？谁脑门上都写着奸臣呢？谁生下来就是奸臣呢？做一件事儿，大家意见不同，是吧？这很正常。所以因为政治，所以我们有分歧。哎，也是因为政治斗争，最后分出胜负。因为胜负，所以书上开始有忠奸。忠臣和奸臣，我们有时候搞不清楚谁更高尚。写历史的人带着一种政治目的在写。啊，而我们要是再带着一种看故事的心态去简单的相信，自然这个世界你看到就是非黑即白的，连灰色都没有，
是吧？我们的史书都是黑白的。要知道，世界是彩色的。武则天的世界，是吧？咱们讲了那么多集狄仁杰了，在唐朝，你看，就是一个二分法，分成李家和武家，是吧？李家是正义，武家呢就是奸佞，而武则天呢，武则天是夹在黑白世界当中一个变态的无知的老太太。反正历史最终就变成正义和邪恶的对决，历史就是这样的，但是现实不可能是这样的，是吧？唐朝走到武则天，我跟你说，武则天她能爬上皇帝的宝座，这就说明了武则天的能力。中国历史上能当皇帝的绝没有一个凡人，而且这些皇帝，只有那皇帝当中的笨蛋才会去和宰相形成对决，最后被宰相推翻。一般来说，亲自作为运动员下场的皇帝，那都不怎么高明，要么是对比赛有特殊的偏好，要么就是真的很笨。至少你也得让太监外戚冲在前面，自个儿当教练，哎，这样控制比赛，那也算是退而求其次了。其实最高明的皇帝，中国历史上最高明的皇帝，当得好的皇帝，都是当裁判。不信你看历史是不是这样？皇帝是裁决的人，真正那个朝代特别好，那皇帝当得特出彩的，一定朝廷里是充满了政治斗争的，大家都较上劲，这皇帝当的才有滋有味。皇帝永远是说你们谁对谁错，而皇帝自己不是运动员。武则天显然就是这样一个聪明的皇帝，所以在他执政的黄金时期，一直武则天就是裁判，裁决李家和武家的比赛。上台之初，是吧？李家势力是主流，那时候武家势力，就是说武家兄弟的势力不是很强。于是你看，武则天就是暗中支持武家，让武家去屠杀李家。可是当武家的势力后来强大以后，李家败落了，他又开始打击武家，让比赛恢复平衡。这是一个高明的策略，是吧？但是在不明白这个道理的人的眼中，你看老太太就很糊涂，因为这老太太摇摆，一会儿偏向李家，一会儿偏向武家。其实你就想一件事儿，武则天无论怎么做，也不可能一碗水端平。看明白这个诀窍，其实你就会感觉到这老太太这活干的也不简单呢。是吧？就是一句话，你采访双方的球迷，一场比赛结束了，你问问双方的球迷，你觉得那裁判怎么样？这场比赛会有大家共同觉得公平的裁判吗？不会，是吧？这边觉得他很公正，那边就觉得他偏向，啊，这个根本就这碗水根本就端不平的。所以大家明白，武则天的时代是三方。李家是一方，武家是一方，武则天自己是第三方。这就是两支球队，一个裁判。于是问题就来了，是吧？咱们说原来故事中讲得很清楚的，狄仁杰是李家的人，是吧？那在现实生活当中，这个狄仁杰是哪边的人？真的狄仁杰是李家的人吗？狄仁杰在掌柜看来，既不是李家的人，也不是武家的人，他是武则天的人，他属于裁判团队。确实你要是看历史，你会觉得狄仁杰倾向于李家的。狄仁杰是倾向于李家的，那是事实。但是这背后跟大家说有一个原因，武则天一上台的时候，明显是李家强。你要让比赛能够维持好，这边一上来就10-0了，灌的那边都过不了中场了，你说这比赛还怎么进行啊？
哎，在这种情况下，裁判就应该稍稍偏向于弱者。所以在一开始，武则天就是偏向于武家的。那个时候，武则天偏向于武家的时候，狄仁杰还在地方上工作呢，并没有出现在武则天的核心团队里。等到后来李家遭到重创，这个时候武家一家独大了，于是风向又变了，变成了武家武则天开始针对武家了，报复打击武家，扶植李家了。是到这个时候，狄仁杰才在这个武则天转折了以后，这个时候走入武则天的团队的。你明白吗？狄仁杰确实倾向于李家，那是因为那是武则天那个时候的倾向。武则天开始倾向于李家打击武家。武家最开始的领袖就是武承嗣，武承嗣死了以后是武三思。其实这兄弟俩，咱们说啊，武三思的智慧啊，政治智慧更高明。武承嗣没有武三思把这个事儿看得明白，武承嗣这辈子都被他二姑忽悠了啊！谁是他二姑？就武则天就是他二姑。武承嗣就一辈子一门心思的就要当太子啊，将来接二姑的班做皇帝。其实那都是忽悠人的，镜中花水中月，根本就是忽悠你的。武承嗣干了很多得罪人的事儿，是吧？替他二姑，很多人恨他，这样一个万人恨，怎么可能当皇帝呢？你越是替武则天干的脏活多，其实皇帝的位子就离你越远。最终当他打倒了李家，真的离皇帝的位子只有一步之遥的时候，武则天怎么办？武则天把他罚下了。历史上没有李飞雄案，所以也不是李飞雄案最后导致武承嗣垮台的，不是，导致武承嗣垮台的就是那场突厥颉利可汗和亲事件。咱们前面讲过了，是吧？那是武则天和狄仁杰设下的陷阱，结果那场和亲让武承嗣因为儿子被扣留不得不就范，远离核心圈子。到这个时候，恐怕武承嗣真的就活明白了。一年多以后，在下课一年多以后，武承嗣是郁郁而终。武三思接手这个大家族。这个时候，武家虽然武承嗣倒台了，武家已经是个很大的家族了。虽然武家现在不掌握兵部，但是你看后来在神龙政变当中，是吧？洛阳军区以外的将领多数都是武家人，武家还是控制着军队的，只是在朝廷上，在政治上，因为裁判的问题，现在暂时处于下风，实力仍然很强大。李家虽然现在有裁判的支持，但是实力上很 low， 是吧？前几年其实李家的死党已经被斩尽杀绝了，这几年因为武则天的偏袒才又上来几个。所以武三思当了家族老大以后，武则天一方面继续忽悠他，开始讨论让武三思当太子的问题，但是你看武三思已经想明白了啊，那是二姑的诡计啊，他已经忽悠我哥忽悠了十多年，最后把我哥忽悠死了啊。二姑根本就不在乎谁当太子，他说这个当太子那个当太子，就是挑动我和李家斗争，李家和武家拼命，才有老太太，才有武则天这个位子。为什么说武三思比武承嗣高明呢？武三思这个时候根本就不接茬，而是敷衍武则天啊，表面上我很愿意，但是同时你看武三思的策略就是开始和李家和解，开始接近李家，不咬钩，是吧？这太子的位子就是一个诱饵，我根本就不去理他，我和李家现在和解。
这里有一个事儿，大家一定要明白，是吧？因为这个时候发生了一个案子，就是庐陵王李显的案子。李显的儿子、女儿和女婿谋反，这个案子很重要，是吧？有时间掌柜再给大家仔细的说说后边吧。有说这个儿子、女儿、女婿都是被李显处死的，也有说是被武则天处死的。因为出什么事儿呢？因为这三个人呢，背地里批评武则天，啊，就几个人，这几个人在一块开会，批评武则天，结果被人告发了，武则天因此斥责李显，李显回来就把参加这次会议的儿子、女儿。有说是儿子女儿处死了，直接就让他们自杀了，也有说是绑起来交给武则天处理了。武则天直接就把他们棒杀了。这是当时李显的地位，是吧？李显手里没有任何权力，不是李显软弱，是因为他没有任何权力，他不得不这样。除此以外他没有别的办法。李显你看，就通过这件事儿，咱们看李显也不是凡人，对吗？真的是够豁得出去的。很多人啊忽略了一个细节，就是说历史书上其实写了这个一起被处死的女婿是谁呢？是武承嗣的儿子。你看李显的儿子、武承嗣的儿子在一起，现在商量事儿，被人告发了。结果两家人陷入极度的恐慌。李显杀了儿子，武三思杀了侄子，不得不大义灭亲。你看这唐朝人一个一个就这么活得出去，给他们当儿子太危险了。但是问题是，你觉得武则天能信吗？其实老太太心里跟明镜似的，是吧？这个比赛到现在发生了这样的事儿以后，这个比赛已经无法进行了。为什么？因为很明显这俩队现在要串通在一起，要打假球。所以你看，就是从这次事件以后，武则天开始重用二张。武则天逐渐的就后台化，走向后台了。历史上说那个勤奋的武则天，从这个时候以后，从这件事以后就开始沉迷于男色，不怎么上朝了，而朝廷的事呢都交给那相好的二张了，是吧？这其实是政治智慧。从比赛的这个角度大家能理解吗？武则天在干什么？武则天在培养下一个运动员。武则天是不肯下场比赛的，现在李家和武家二队合一了，武则天也不肯自己去和李家、武家连队比赛，而是一定要当裁判。这是一个执政理念，这个主意是很高明的。既然李家和武家现在组成了连队，那以后，哎，我也要再组织一个连队，这就是二张的连队，好让这场比赛继续下去。武则天的后退就是一个原则，裁判不参加比赛，大家理解吧？这个时候你看历史上狄仁杰的超脱世外。这个时期的狄仁杰，晚年的狄仁杰有两个特点，一个是狄仁杰在晚年是个老好人，可不是在故事里说的那么正直，不是，他和各派都说得上话，他和李家、武家甚至二张都是朋友。其实大家细看历史，这是因为那个时期的狄仁杰的地位特殊，武则天对狄仁杰是言听计从，是吧？你想象一件事儿，就想咱们身边，你在一个单位，你怎么能做一老好人啊？任何人都不得罪啊？你可以吗？怎么做到？说我仅仅靠我不得罪任何人，我就能做到老好人吗？不是这样的，是吧？如果那样，你谁都不肯得罪，是吧？在单位里，
你不是老好人，谁都会欺负你，大家都认为你窝囊，谁肯跟你做朋友，是吧？而且啥事儿都会推给你，让你去干， 你怎么可能不得罪人呢？真正的老实人是像狄仁杰这样有实力的。我要是跟了你，你就是老大，是不是？这才是我的位置，但是我就是不表态。老好人，我跟你说，都是实力派。你注意吧，你身边的老好人，两个特点。第一个，谁都不愿意得罪他，得罪他后果很严重。第二，这一定是个有实力的人，是吧？不敢说，哎，你理解吧，什么叫老实人。人生在世，活出自己的实力，然后才是活得不明白不明白的问题，是吧？你连实力都没有，真的就别说独立的问题了。狄仁杰的一方面，你看是活出了实力，谁都不得罪；另外一方面，你看狄仁杰其实这个时候是抱大粗腿的，他是裁判的人，他是武则天的人。现在的比赛是李家五家联队对抗另一方，和二张联队对抗。这场比赛的主裁判是武则天，狄仁杰是什么身份？狄仁杰在比赛当中，这叫第四官员，对吧？当比赛出现了争执的时候，需要第四官员的视角。你别看这第四官员平时只负责换人的时候举举牌子，是吧？换人的时候在场外举牌子看人家鞋钉的那个，那就是第四官员。你别看他平时在只举举牌子，真的裁判没看清的时候，说这个球到底进了没有，是吧？谁犯规了，裁判没看清，裁判是要去和第四官员耳语的。所以我希望大家能够从这个角度去看唐朝的历史，去看这场比赛，是吧？比赛的双方是两个联队，李家和武家现在已经和解了，他们合起来是一方，是同一个球队了。而武则天现在在培养二张，二张联队和李家武家联队将来是对抗的双方，将来一定假以时日，一定会实力相当。因为只有实力相当的比赛才需要裁判。哎呀，时间又到了，今天咱们就先讲到这儿。你明白这是一场比赛，以及这场比赛中大家的位置，是吧？后边的故事就好讲了。要是不明白这个，这场神龙政变你会越看越乱。那这件事真的到最后就没有天理了。但是你看明白，这是一场比赛，是李家五家联队和二张的比赛，后边的故事咱们就好讲了。是吧？裁判是武则天，狄仁杰的位置是第四官员。但是问题就是，比赛和政治是不一样的，是吧？比赛是靠规则，政治叫没有规则，政治讲的是自然法则。生活中的比赛远比球场上的残酷和复杂。好了，今天咱们的故事就开个头啊，神龙政变咱们先讲这一点。欢迎大家加掌柜的微信公众号，掌柜说历史，汉语拼音的全拼，掌柜说历史。